哎，老婆，你上次拍了3只龙虾吗？嗯。怎么回来我都没有看到货？我没有抓，我只拍一下而已啊。你是不是拿去卖了？3只龙虾要100呢。没有，我没抓，太小了啊。卖的话也可以卖到100，但是太小了，我不想抓嘞。哎，我真的没有抓。哇，注意安全啊！水终于变清了，还高，不知道今晚收获怎么样？还高。为什么？长大以后，为了理想而努力，渐渐地忽略了父亲、母亲和故乡的消息。如今的我，生活就像在演戏，说着言不由衷的话，戴着伪善的面具。哦吼！总是拿着微不足道的成就。哦吼！水手说，他说风雨中这点痛算什么？擦干泪，不要怕，至少我们还有梦。他说风雨中这点痛算什么？擦干泪，不要问为什么。又传来汽笛声和水手的笑语，永远在内心的最深处，听见水手说，他说风雨中这点痛算什么？擦干泪，不要怕，至少我们还有梦。他说风雨中这点痛算什么？擦干泪，不要问为什么。Lay
下午搞起来。不搞了，你回来太晚了，留着明天弄。不要钱，收一下，我去洗澡。嗯。这么大的蝴蝶，拿了一煎，最香。很多朋友经常看阿姨视频，说我们海边人一年四季晒钱都能省很多的，嘿嘿，确实。白菜是花钱买的，葱花钱买的，剩下这些不花钱，好不好？拿敬酒，喝起来。白天不喝，晚上喝。